知你做了什么。替天行道啊。无知小儿，你坏我大事。哟，火气这么旺，要不然熬点苦瓜吃吧。监察院内最忌讳的便是违抗上命。我是提司，咱俩平级，不在世了。哎，干什么？老师给我的。费介若在，我也断他个识人不明是罪。行啊，朱大人，这么大的官威，在监察院里边一手遮天了。放心，你一生的前途就毁在今朝。哼，要不我给你道个歉好使吗？啊，押入地牢。地牢里伙食怎么样啊？我不爱吃辣，每天有煲汤。哎呦，朱大人！朱大人！干嘛呀？你们三处这是要反呢？哎呦，哪敢呢，大人！费老临走前交代过我们，这范小爷呀，我们得尽心护着。费介不在京都，费老在不在，我们三处不都是费老的马前卒吗？范小爷，放心，你是费老的衣钵传承，我们三处都是你师兄。师兄们在，别怕啊！师兄们好。够了！你们三处的代理主办是姓冷吧？喊他来见我。哎呦，大人，不巧了，冷师兄前两天研制新毒药，自己吃了两服，现如今瘫在家里边。不过护着范小爷也是师兄的意思，以身试毒啊！我跟你说，这是三处的传统。这师哥呀，也是跟着费老出来的，算是咱们大师兄啊。那回头得见见，一定。哎，不过这毒有点重啊，十天半个月起不来，你得等等。大师兄果然威武啊！那可不。我问问你们三处的，你们准备怎么护着他？哎呦，大人，这犯的错再大，也不至于下地牢，是不是？好，我现在要亲自押他下地牢，阻拦者以谋逆论处，谋逆者祸及满门。饶路，备药。师兄且慢。一点小事儿，我来处理。确定？相信我。费介不在京都，三处群龙无首，成不了事。我已然很成情了。范闲，你坏我伐齐谋略，今日谁也救不了你。杀程居树的时候，可有想过此刻呀？朱大人留步啊！稍等。怎么，一个文书也敢拦我？您误会了，小人就是吃的雄心豹胆，也不敢拦您的路啊。让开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！信不信我革你的职？大人，范大人对庆国有功啊！疯了不成？敢问大人，北齐哪位将军提出要用程巨术换他们的军机密报？这是你该问的事儿吗？大人，请看，这是什么？监察院存档。程巨树的生平，你到底要说什么？小人都仔细的看过了。程巨树一生孤僻，为人桀骜，不曾在军方有过任何好友。更何况啊，北齐现在的边军所有的将官中，大多对他观感不佳，有的甚至是有仇。那么既然如此，怎么会有人提出用他们的军机密报来换程巨树的性命呢？就程巨树是假，送你假情报是真啊！范大人真是聪慧过人，王某也是这般想的。
那对方是想借此机会把假的军机送于我方，一旦开战，那么这些假情报将成为我军的致命陷阱。如此说来，范大人杀了程巨树不但是无过，反而是有功啊。朱大人，听见没有啊？朱大人，您就看在范大人这是误打误撞、拨乱反正的份上，您就对他小惩大戒吧。王青年，为了救范闲，你真是不遗余力呀、啊！呦，您言重了，我是就事论事啊。你以为这些东西只有你能看到？国运之争何其重要，我能不查清程巨树的底细吗？那我再来问你，我为什么要用程巨树去换那些假情报？你倒说说看。莫非您是将计就计，让对方误以为我们被骗了？到时候敌方所设陷阱的一切调动，我方了然于心，破敌只在须臾之间，而范闲杀了程巨树，你说是不是坏我大事？他毕竟情有可原呐。检察院何时以情论事了？范闲，你再猜猜看，还有谁会出来救你？我人缘这么好，猜不着啊。哼，院长不在京都，没有人能救得了你。押下去。慢，且慢。颜若海。